沙包，沙包。本来我们讲沙茶羊肉，无沙包好呢。沙包够了没？沙包啊，四包五包啊，六包啊，搁一个沙包上面啊。来沙包。茶油吧。沙包。那是你买袂过来。好钱啊！好钱哦。那是你若买袂过两个，你吃看嘛呀？沙包变二啊，包变两包嘛，变你买沙包当去炒看嘛，百五了。来百五了。有人要试吃无？就是你买袂过，你买百五当去炒看嘛，百五。百五。有啊吗？都有了吗？收着。OK， 谢谢三百的。刚刚你把低卡我袂了。低卡里边啊。过来买啥？我要买啥啥无？这猪脚，这咸的猪脚，这当然哦，尤其即摆热天你吃袂落的人家哦，你当然电锅退冰甲用个烧，叫两碗饭烫一个青菜一顿就解决啦。猪脚叫饭上快赞，一只鸡啊白，猪脚鸡啊白加鸡啊白偌济？太贵啦！我还讲要吃猪脚，免让你开口啦。我看你五百比你死啊，我都免啦。来，你要吃猪脚，先给钱人家。三百好我嘞。哎，三百。我来要吃猪脚的哦，三百块。上面吃猪脚的三百块。三百。猪脚有人要煮的无？三百块嘞。来这边哦。有人要吃猪脚，最好吃哦，这个我烧了。来。阿姐啊，阿姐啊，阿姐啊，这包多少哩？谢谢。哦，不要你哦。这包够哩。三百，两个人加买了，唔免五百，来三百。来三百一个。最后搁一个三百，上面啊。上课最后一个低卡上面写的沙包，沙包要算猪脚，用我小料算起啊，叫风烫一个青菜，沙包了，沙包，而且他去顶管，那有啊嘛，是你买袂过要试吃看卖两百了好无？两百嘛，有人要试吃看卖，你买袂过要两百当去吃，用我小料咸咸啊配风，要算同我吃，那有啊嘛？你存起五包吗？对啊，这北京这路计较，这不会无菜了，这一包卖百块了。我来讲，三个人家，你唔好去买买一包当去吃好吗？你明仔礼拜哦，囡仔老少困的人家，你哦用电锅甲炊油烧，切一块葱仔甲夹落，当配配食起来。三个，你试吃好吗？一包咯。一包。来，唔好去买，你试吃好吗？一百块，有人要试试吗？好。来，谢谢。好，过来买个啥？来，这两箱我卖卖好不好？夭壽啊！啊，这个重点拢袂去你买咯，台仔加三个，夭壽啊！欸，这个上好笑，我今日热销产品拢袂去你买，拢无时间买。这铁路排骨啊，来，我来讲要吃三个就好啦，唔免三百啦，二百我嘛买来啦，来要吃两包我啦。来两包。这地够你啊，我铁路排骨你吃看卖啊，这地够来啊，这地够来，三百变二百，我变两百嘞。两百，来第二只。这地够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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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拢袂去你买啊，这地够来。啊，这你干啥要来？这。谢谢啊，这啊这你也袂重要。啊！那我搁加一条哩，七条够哩，七条够哩，三个了，唔免三百，两百嘞。几个？一个。赶快来阿姊嘛！哎，赶快这阿姊嘞！这阿姊早六点我就起去啊！阿姊谢谢，搁加一条送你。用阿姊的福气，三个了啊，左边搁一个。好啦，两个啊。我你送一个两百块。两个啊。两百块。大哥，我这铁路排骨的哦，两百。搁一个人家排骨有咩来无？两百无两百。谢谢。最后搁一个两百块，上面写两百。铁路排骨过来，要吃两包两包。我一日落了，后生啊，生啊，要搁一箱卖啊，坐价。两包是过亏啊，坐过亏啊。搁一日两个两包送了。铁路排骨。来来。两包哟。阿姐啊。这盘给你，搁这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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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你，挂这个箱给你，够我多。我讲真的要上给你哦，我无这个箱嘛，只给你多。你介绍你免管了，你介绍喂，介绍你免管朋友啊。你食了，喂，食了较重要，你食了无？食袂了，真正无来啊！阿姊啊，袂无，一句袂倒啊，三百了。原来你只有这个价哦，袂无？你这附近我有标，你先去标问看嘛。这卖你三百，你无啊？你这附近有标无？你先去标问看嘛。你卖钱，你卖乌标，因无啊？这卖你三百嘞？没你要吗？真心赔你赔给你的嘞。哎呀，真心的嘞，这个咪在开玩笑嘞。我真心要赔给你的嘞，我是看你啊，真支持，六点半站到什么？上面就这。哇哦！来最后一箱哦。春节吗？哎。马上我来讲哦。这个泰式柠檬的鸡腿，
这支鸡腿嘛是无骨的，啊，这是加一个柠檬的香气。来到南北买我一支的无？这免三百，这嘛免几啊块，这一个人买就啊两个买就好啊，两百块就好啊。两百。有人要食这迄个鸡腿无？两百块。两包。欸，恁到人要食一寡高档的软丝啊、花枝啊，吼，拢足大只的。到人要食的，食好一条。到人要食高档的，这鸡腿要食卖三百啊，两百来了。两包。三比四比五比个你啊，你话你虾啊，迄条蛤蟆价格两百上面了。有人要食鸡腿无？泰式柠檬的。两包。我加一支给你啊，我加两支啊，一个先加钱啊，我加三支啊，一个啊，两百来啊，来上面就加水来啊，两百块，一支过来啊，一支过来啊，来你先加钱，操，好钱啊，一支过来啊 ，OK 啊，一支过来啊，一支过来，搁一个人加两百无啊，来两包，最后一个两百上面吃，恁家人要吃何家乡的水饺，有韭菜、玉米还有牛肉水饺，有人要来水饺无？最后这冷巴上面还没有咯，来冷巴，帅哥要买鸡腿吗？好吃吗？这你没兴趣吗？那个鸡架啊，那边什么口味？有韭菜，有牛肉，还有那个玉米，玉米里面有加高丽菜，还有猪肉。阿姐啊，阿姐啊，姐啊，再给我你大口都多，喊你要赶快哦，再给我来这几份啊，来这个鸡架给我，我请。因为讲上面咖啡，玉米啊。你若不会选择，你就三个都买一包。小孩子在做选择，你两个绝对不是小孩子，我看会出来。你们要各买一包吗？不来啊 ，OK， 没有问题。以前就是来跟我高丽菜水饺了，伊个高丽菜来这边加再搁来搞加方便。足少水饺吼，这三种料很少很少，工厂足少的，工厂要紧，要量，要紧啦，要方便啦，吼，来，来，这何家乡的，内底有番麦、高丽菜、香条，搁有枇杷，一包几粒？五十五粒，爱三包无？爱二啊个无？拢总收起来，先给钱两百就好。来两百，来美女再送你一包，慢慢吃，两百块了。两百，两百，两百，谢谢，两百块而已。来，搁有人要食迄个玉米水饺无？伊这加高丽菜，搁加番麦，搁加枇杷，哦，两百块了，这何家乡的啊？你有没有相信我？你相信何家乡这间工厂就好了，不用相信我啊！来，来冷巴哥，来，我们讲那个玉米水饺不？冷巴超前辈，超前啊！关键的帅哥被来哦，来谢谢，一个出力了。最后个细胞了没有了，冷巴。来，谢谢冷巴，感谢大哥。来，最后冷巴都无啊，一百了，一百块就好了。来买啊，买一包好了。行，来，最后一个一百谁要吃没有？麦克老师吗？一包，不要再留一包哈，不要。直接拢会越推到标去嘛？谢谢。接来哦，一千嘞。谢谢，拢一千来哦。好，一个尔。哦，哎，你的蛤蟆好啊嘞？该你蛤蟆吃了，拢啊分了。好来。钱拢分了，过来。OK， 钱耶。分下去就好了。钱耶，来吧。他进来来讲哦。钱到你了吗？是恁几来搞？这个买猪脚，两个。这根猪脚是做好吃。哎，蛤蟆够人给钱的吗？二十块。来掏钱，够人给钱的吗？还有人拿钱吗？这两包送给这个大哥，这包送我这个大哥，好。来啊，过来，我要介绍我们公司的招牌啊，好，啊，无安尼啦，好不好？今天大家哦，讲真正支持哦，大家有够支持的支持，啊，今仔日，来啊，无安尼好不？来，你身躯顶够多，有没有这个？靠这无，你若无这，你有卖票。比如你若无这，你辛苦干来五百，兄弟都卖我。我不会着急，好吧？先给钱的先给，你免问我要创啥啦，好吧？钱给我就好了，一百块我了。拿一百，一百块来，一百，有一百的拿出来，一百块了，给大家高兴。一百，一个两个。我等下欢喜一下，一百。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。三个，一百啊。一百块。你都没问我要创啥啦，你都钱我相信我了，一百块。没有啦，一百，来千耶，来百哦。最后两个人过一百数，来八，来九。恁给一百，四零五的人给，我若给拍照，你后日本来我去打包叫。我加无介绍，我加给你给一百，我绝对给好的物件。叫你一百块几个？三个啊。你几个？九。一百，最后五秒、四秒、三秒、两秒、一秒，谢谢。来，收起来。来，你去包起来，后边清洁位置，蓝色的先往你送。啊，这我来请教一下哦，我现在卖两项较好。你，我先来请教一下，我有鳕鱼甲鲑鱼，敢够有人要下？
鳕鱼鲑鱼到人当下来还袂买着，拢剩只两三箱，有人要吗？拢无哈，后来，哎，你若好啊，你先起来，啊，我先开始来看一寡有咱无卖过的产品啊，啊，系啊，为这边开始来轮啊，第三啊，十二啊，你先起来产品起来，啊，我先卖先。好啊，过来，我起来物件拢是恁在座全部手内底拢无卖过的产品啦，啊，我不要你知我物件足济啦，吼，真正足济啦，这。来，捌伫我即搭买过一包手药仔，到老主顾我买过一包，敢有？有啦，美女好不好吃？萝卜糕好不好吃？好吃哦，好吃，这包送给你吃，来送给他吃。这包是港式萝卜糕，啊、哦，来注意听啊、哦。油一点点啊就好啊。啥物叫俗称港式萝卜糕？就是油一点点啊，这捂着工底就恰恰恰。切切菜头粿，若切切阿拉煮就好食。一包总共有十袋，又用虾米甲你牵绑过，又用鱼肉甲你加卤肉，十袋装。一包百五加百五偌济？三包。唔免三包，嘛免二啊！你要食菜头粿，来两百块我就好。来两百哦。有人要食港式萝卜糕，无两百块就好。我的菜头粿你真正要买哦，真的好吃哦。两包上面啊，两包。两百。有人要食萝卜糕无？一包够送你，一包够你装。总共有三十袋啦。我无甲你换三百，两百五免啦，来两百上面先咧。来两百哦。有人要食萝卜糕无？两百块，菜头粿。啊无安尼啦。好紧啊！等咧，我搁加一包上来，四包。我一包等于请你试食，你一包无食，这三包给咱退钱，安尼有良心无？全部四包，五个平字了啊，两百好啊。两百哦，来一个。这个考虑买无啊？两个，八个，来一个。一包五十块，佫唔出手袂？八个，来两包。全部人家听我讲。你一世人绝对无在条买着开五十块买着一包菜头粿，真好食。你相信我，即我家己腌过咧，恁外口拢买袂着的。